不能摸一下。我顶你个肺！你不要顶我，我开个玩笑。你是老板吗？我也是老板。创业不易，抱团亲命。我叫卧龙。我不滚啊！你在卖什么？能不能最高啊？能不能请我吃2个？哎，你请我吃2个，我帮你一晚上卖200个。销售模式又没有，摆的摊又没人来，我好心帮你卖。这里有一套2024年稳赚不赔的方法。不好意思，我可以免费送给你。如果我卖不完，我买完；卖得完，能不能去你家吃个虾丸？你要是卖得完，别说虾丸，我请你吃撒尿牛丸都可以。我现在把一个简单的钵仔糕变成一个不简单的产品，让它波波有惊喜，波波有期待，波波有奖励。只需要拿出一张小纸签贴在上面，就变成了什么盲盒钵仔糕。底下我们就有不同的奖励，比如说送他一个，这我不亏本吗？亏了都算我头上。我们是不是还可以写再买一个呀？然后7折呀，然后买3送1啊，等等。你现在是不是10块钱3个嘛？对呀。那现在的话5块钱1个，信不信？比之前卖得快，还要卖得多，会上瘾的。小朋友要吃钵仔糕吗？它的下面哦有奖励的，说不定挑出一个有大奖的哦。大胆的去要，妈妈。大胆的要，妈妈在后面拿这个白色的是吗？哦哟，买1送1哦，你一个，妈妈一个啊。好了，好吃哦，好吃再来哦。每一个钵仔糕的底部呢都有一个盲盒纸签，比如说免单啦。现在的话是5块钱1个，你要这个是吗？那你要不要自己看一下？再来一个，干嘛？你不开心啊？亏本是吧？这里就可以了，10块钱，谢谢。钵仔糕要吗？要了，谢谢。啊。我们把它搬到外面街上人多的地方，你看，你选这个位置人都没有，吃过吗？没吃过。东北的没吃过，没关系。东北上哪吃都上哪吃啊？这个是吗？看看底部是什么啊？哇，我肯定中奖的。你肯定中奖，你运气这么好啊？那不是。再买一个，再买一个可以吧，阿姨？可以。买1送1，你买3个我送你1个，是吧？是买2送1，谁黑呀？这个又有服输啊！到这里，谢谢。这个没有奖励，你是不是没贴啊？这个吗？恭喜你。我们是有店的8折会员，干嘛不开心啊？你看本来5块1个，你8折多少钱？是不是4块1个？来装着，跟你讲有很厉害的奖励的哦，里面有现金的。这个啊，你是不是看到了这个？没看到。通报一下，你看看是跟我还是跟他？我跟美女。什么意思哦？这样子，通报一下啊，3个是15块，2个人就出去了6、7个，大家就感觉哎呀，我要挑战多一点，因为来一个我就多一个是吧？钵仔糕，哎。钵仔糕，来恭喜你，买4送1。有女朋友吗？睡着了。她睡着了。你看她睡着的时候，你买5个回去520，那就拿5个好不好？来，大客户这个是找5个，获得1张朋友卡。的意思是呢，你把你朋友带过来，下次可以让他买1送1，让老板深蹲2下。我又不是老板。你来，记得你说的，你来。我蹲2下啊，来1下，你蹲1下好吧？好，2下啊，10块钱，没有奖励是吧？你又干这种事情啊！来半价，半价的话是2块5，2块5等于7块5，感谢你。3会员，也就是以后你买的每一个钵仔糕1块钱1积分，每个积分都可以换钱，可以加下老板好友。等会儿啊，小时候吃过吗？这个没吃过，没吃过啊。等一下，今天晚上你不得请我吃好多撒尿牛丸？买3送1，那就一共4个，送你1个20块钱，20块钱，要不要？谢谢叔叔。送我回家，送你回家，拿，这有一个送你回家，那等下你把它送回家好吧，老板，来，感谢你啊，买3送1也很优惠哇，对不对？对。你看外面钵仔糕都是卖的好贵的，免单，免单啊，哦，得，那一个一个玩上瘾，我跟你讲，来，再来一个，今天运气好哦，好，发短视频，你要帮老板发一条短视频，这个是你的奖励，来，哎呦。帮你卖到了12点，1筐、2筐、3筐，平时能卖这么多吗？卖不到吧？2024摆地摊开门店做生意，除了要主动出击不要脸以外，还要模式先行。可以啊。那怎么报答我啊？撒尿牛丸给你准备好了。我要吃1。小红书